果说第一次对刀的时候发现对刀仪位置不对，在哪里更改呢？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参数啊，点击一下这个地方 X 和 Y， 就是我们一个对刀仪的 X 坐标、横向坐标和纵向坐标了。怎么更改呢？在这个页面，然后用手轮将我们的锯片放到对刀仪的正上方，然后将机械坐标收进去就可以。我演示一下。好，将那个锯片放在咱们那个正确对刀仪的位置之后，如何将这个数据更改呢？可以看一下我们的机械坐标，这个页面可以关掉，然后记录一下我们这个机械坐标，就是 X 和 Y。然后将这个数值输入到我们这个参数里面去。只需要将 XY 输入就可以了，别的这些都不用管。然后保存一下。关闭。好，我们现在试一下我们现在这个对刀位置啊。这个地方可以调节咱们这个对刀，这个地方啊可以调节咱们一个对刀速率的快慢。如果说出现这种情况呢，什么意思呢？说明咱们这个手轮没有关闭。在机器进行一个操作的时候啊，这个手轮一定要关掉，因为这个手轮和咱们这个面板是冲突的嘛，它不能同时运动，需要打到这个 off 上关掉就可以了。看到，那就先回到原点啊，回到一个高度，安全高度，然后再去进行对刀。拉动。到达指定高度后呢，它会有一个速度放慢，进行一个安全对刀。对刀一个下来，在这儿，可以看到它会有一个上升动作，说明现在这个对刀过程已经完成了，很简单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整个的一个对刀的过程。